所有的东西都是我给别人的建议，然后别人都觉得不行、不可行、不要做、不要扩张，我为什么要放弃？我一年赚300万到1500万，没有错啊。那些中介公司当年我就想过，直接吸收他们，扩张我的理想就可以了。但是他们说我一个月，我业务兼负责人兼公司业务兼店长兼公司负责人，一个月就一年就可以赚300多万到1500万，我凭什么要听你的？这样你就听懂了。我看到的是30亿，他看到的是300万到1500万。然后很神奇的是，你不管花多少的时间约他们啊，吃电话谈理想，他们的电话都会响起。讲到关键的时候还会接起来，还说我要走了。我大概花了7年的时间，所以我前面其实是创业失败了。这个中介公司的构想是直接要吸收现有的中介公司去扩张这个是不是就简单的起来？对，但是事情就没你想的这么简单。简单的是什么？是事情，复杂的是人心。既得利益者不会改变，所以我敢讲出来，就是因为他们绝对不会放弃他的佣金，那我就直接放弃了。租赁的话可能还会分的租赁的部分可能还工厂要抽啦，房仲的话大概抽一半，不用担心，我都不要你只要人过来就可以了，就这样子，100%税后100%，别人是税后切一半你还要开早会，还要打卡，还要划龙舟这边不用这边不用就是我是来报仇了来报仇了报什么仇有些理想的别人不要，不是就是要我自己做的意思嘛，这个老天要我自己做，我也没办法那我只好让你看一下曾经的职业军人杀人放火的技能不能这样讲我曾经是职业军人没有错啦我是专门在学习怎么杀人放火，但是现实的社会不能这么做嘛，那就是做生意嘛，做生意怎么做呢老样子用抢的我们当年的训练，国防部就是训练我们杀人放火是不是讲好听一点，战术战法如何运用如何拖延敌人，如何炸掉桥梁，战车怎么开打人的哪里可以瞬间致命这些我们都是有学习过的。那做生意怎么办呢就是直接免费业务不就来了你不会吗就这样子，我相信没有老板敢告诉你100%分出去的就是我这个世界需要疯子那我们的目的也不是开中介公司跟租赁公司的我们更深层的目的是 IPO 自己印钞票，要我讲出来吗讲出来了还算秘密吗就这样做 OK， 既得利益者绝对不会改变，因为他会认为你失败的几率很大，就像我刚刚喊房价乘以3，你是不是觉得我在做梦？但是你看一下黄金的价格，你就会了解我在说什么了然后我之前已经用过很多的这个图形告诉你但是他们都会说你这个叫做看图说故事不能以过去预测未来不然你是用什么预测未来不然你是用什么预测未来？你国小的成绩单吗？还是怎么样？你不看过去，你是可以怎么看未来的？你告诉我嘛。也许未来不一样嘛，就是涨跟跌而已嘛。那只是几率概率上的问题，是涨跟跌嘛。然后有很多人就说不能这样子预测。我也知道今天的成绩不代表昨天的成绩